前些年热播电视剧《还珠格格》中有两个典型的反面角色，一个是容嬷嬷，一个就是皇后。容嬷嬷是皇后的奴才，严格上讲最恶毒的唯有皇后。这个皇后其实大有来头，她便是乾隆的第二任皇后，即皇后辉发那拉氏。前阵子热播电视剧《如懿传》又将继后的故事搬上了荧幕，不过这两部电视剧大多关注的是皇后跟乾隆的感情纠葛，但在真实的历史上，继后能上位并不是靠乾隆的恩宠，而是他搞定了另一个人，皇帝对此人都是尊敬有加。此人便是乾隆的母亲孝圣宪皇后钮祜禄氏，换一种说法，继后就是搞定了自己的婆婆才当上这个皇后的。继后16岁便嫁给了乾隆，当时乾隆还只是宝亲王，而由于乾隆之前已经娶了富察氏，继后只能作为乾隆的侧室入府。当然继后也没当多久的王妃，新婚第三年雍正驾崩，乾隆顺利继位入住紫禁城，继后便由王妃升级成皇妃，并在乾隆即位第二年被册立为贤妃。而此时的继后才19岁，短短三年由一个贵族女子升级成贤妃，这样的人生际遇着实太刺激。不过说刺激可能只是咱们对继后的猜测，其实继后心里是平淡如水的，咱们从他的封号就是揣度一二。一个贤字意味深远，贤在满语中象征着安和恬静，在汉语中则是对为人父的最高褒奖，不管是满语的意思还是汉语的意思，继后都受得起这番褒奖。继后嫁给乾隆后，既不争宠也不跋扈，在王府时一心照顾夫君，入皇城后便诚心侍奉婆婆。可惜夫君乾隆的心思始终在富察氏那边，倒是婆婆对继后另眼相待。继后的婆婆也就是乾隆的母亲钮祜禄氏贤妃，跟自己婆婆的关系处理得很好，每日请安奉茶自是必不可少，每逢天寒酷暑等天气异动，必然特地过去驱寒暖暖。老太太见自己媳妇有如此孝心，也夸继后对得起贤妃的称号。在这后宫当中，老太太最喜欢的便是体贴入微的贤妃，投之以桃报之以李。富察皇后去世后仅四个月，贤妃便在老太太的推荐下设六宫是皇贵妃，这就基本上敲定了贤妃就是下一任皇后。老太太称热打铁催促乾隆尽快册立贤妃为后，乾隆便在富察皇后去世第三年册立辉发那拉氏为后。可以说辉发那拉氏能当皇后，自己的婆婆居首宫，而且这老太太也不是一般人，咱们想想甄嬛传里的甄嬛就知道，这老太太不是什么善男信女。再者乾隆也是个十分讲孝道的人，老太太都开口了，即便自己跟贤妃不来电也不好驳老太太的面子。当然贤妃能跟自己的婆婆处得这么好也是一种本事，婆媳关系一直困扰现代女性的一个重大问题。当下社会多少年轻女性跟自己的婆婆合不来，有些还是同水火互相仇视，这些人都该跟辉发那拉氏好好学学如何处理婆媳关系。